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在百忙之中来到我的频道，每天为您分享养生知识，为您的健康保驾护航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今天分享的是患癌2年后，癌细胞消失了。美国最新研究，这种食物经常吃，癌细胞绕道走。杭州45岁的老汉在去年3月份确诊为胃癌，切除了3/4的胃，到现在1年多时间过去了，不但没有恶化，体内癌细胞基本上都消失了，这让医生都感觉是一个奇迹。那么他是如何做到的呢？癌症是一个很多人选择避开的话题，有时我们不得不谈。人活着难免不生病，但病分为2种，癌症和癌症之外的其他病人总会死亡。但一旦被确诊癌症，仿佛生命就开始倒计时，死亡一步步逼近癌症的治疗效果。通常以多少时间会死亡来衡量，胰腺癌的1年生存率不到 9%， 肺癌的5年生存率不到 15%。2013年，中国癌症发病约396万人，意味着平均每天超过1万人被确诊为癌症，平均每分钟约 7.5 个人被诊断为癌症。人的一生中患癌的几率，女性大约是1/3，男性大约是1/2。长期以来，癌症被认为是一个基因性疾病，人出生后基因无法改变，因此我们只能听天由命。但基因真的决定一切吗？日本人长寿众所周知，日本也是全世界癌症发病率最低的国家之一，但出生在日本后又移居到美国的日本人，癌症发病率大幅提升，跟当地美国人接近。移民的日本人基因没有变，变化最大的就是平时饮食，明确地证明了生活方式，特别是饮食对癌症的发生有着非常大影响。随着医学癌症研究深入，人们越来越意识到癌症很大程度上跟生活方式有关。事实上，对癌症基因的作用大约只占了 12%， 生活方式的因素占到了 88%。 是的，人出生后，基因本身不再改变，但生活方式，特别是在饮食很大程度上决定了哪些基因表达，哪些基因不表达，这被称为表达基因学。癌症是一个慢性病，不是哪一顿饭不健康，或哪一次吸烟、酗酒、熬夜导致了癌症的发生。癌症长期的潜伏期给绝大多数人预防的机会。健康的生活习惯在很大程度上剥夺癌细胞生长所需要的环境，不让癌细胞的种子生根发芽，将癌细胞扼杀在摇篮里。幸运的是，我们可选择我们想要的生活方式。对于癌症，我们并非只是听天由命。美国最新医学研究，这几种便宜的食物常吃一吃，可有效防癌抗癌，癌细胞会绕道走。第一种，苹果。苹果富含膳食纤维和维生素 C， 一个苹果中含有日常推荐量 10% 的膳食纤维和维生素 C。肠道菌群还能利用膳食纤维中的果胶产生对细胞有益的化合物。抗炎抗氧化的胡皮素、表儿茶素，红苹果中含有的花青素，苹果皮中含有的3萜类化合物都使具有极强的抗氧化能力，对预防结直肠癌、口咽癌、喉癌、肺癌有一定帮助。02蓝莓。蓝莓是所有水果中抗氧化能力最强的，因为其含有丰富的花青素、儿茶素、胡皮素、山奈酚和其他类黄酮，以及鞣花单宁、鞣花酸、紫檀萁和白藜芦醇。此外，蓝莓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K、锰元素，还有膳食纤维。对预防
结直肠癌、口咽癌、喉癌、肺癌有一定帮助。西兰花和十字花科蔬菜，西兰花是最有名的十字花科蔬菜，其他有名的还有球芽甘蓝、油菜花、卷心菜、花椰菜、白萝卜等。十字花科蔬菜完全不含淀粉。几乎每种十字花科蔬菜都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锰，一些深绿色的蔬菜还含有维生素 K， 对预防结直肠癌、口咽癌、喉癌、肺癌有一定帮助。胡萝卜，胡萝卜是平时非常常见的一种蔬菜，也是饭桌上常见的配菜。胡萝卜营养丰富，而近年来也有报道称，胡萝卜具有很好的防癌抗癌功能。比如，胡萝卜种的贝塔胡萝卜素和 alpha 胡萝卜素等类胡萝卜素，在我们的身体转换成维生素 A， 这是对提升免疫功能十分重要的，同时维护健康的细胞和激活致癌物质代谢酶，对预防乳腺癌有一定帮助。番茄，西红柿历来引起前列腺癌研究人员的特别关注，因为番茄红素及其相关化合物往往集中在前列腺组织中。番茄红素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在各种实验室研究中显示出抗癌潜力，可阻止几种癌细胞的增殖，包括前列腺癌、乳腺癌、肺癌和子宫内膜癌。胡萝卜，胡萝卜是平时非常常见的一种蔬菜，也是饭桌上常见的配菜。胡萝卜营养丰富，而近年来也有报道称，胡萝卜具有很好的防癌抗癌功能。比如，胡萝卜种的贝塔胡萝卜素和 alpha 胡萝卜素等类胡萝卜素，在我们的身体转换成维生素 A， 这是对提升免疫功能十分重要的，同时维护健康的细胞和激活致癌物质代谢酶，对预防乳腺癌有一定帮助。大蒜，大蒜具有抗癌之王的名号。大蒜内部分泌的大蒜素能够有效地切断亚硝酸胺在人体内的合成。北方人都喜欢吃着蒜，而且吃蒜都是吃生的蒜，若是蒜头煮熟了，这个蒜也就是只有调味效果了。红薯，中医把红薯视为良药，可以开胃通便、健脾和血、益气生津。研究发现，红薯中有可以预防结肠癌和乳腺癌的化学物质，经常吃一吃，对预防癌症是很有效的。香菇，中医认为香菇味甘、性平、入肝、胃经，能健脾益气、扶正补虚、祛风透疹。香菇多糖能增强免疫系统，从而抑制癌细胞生长，并被称为菌中皇后。这个美名不是浪得取名，它有非常好的增强免疫、防治癌症的效果。以上这几种食物，我们可在日常生活中多吃一吃，可有效防癌抗癌。尤其是已经患癌的朋友，经常吃一吃，可有效帮助我们对抗癌细胞。要有一个健康的身体，在日常生活中应从点滴着手，养成良好的饮食习惯，防患于未然。以下这7条禁忌务必要牢记。一日3餐要维持，要想具备抗癌的身体素质，你优先需要做到的就是保持自身有足够的免疫力抵抗力，可以和癌细胞做斗争。为了给身体补充足够的营养以及能量，1日3餐一定要按时吃，一顿也不能少。2油炸食品不能吃，癌症患者切记不能吃油炸食物。油炸食物属于高热量食物，长期吃对身体且不好，更何况是癌症病人，尤其是结肠癌的患者。3腌制食品要少吃，抗癌期间最好不要吃腌制类的食品。很多食物在腌制和熏制的加工过程中会产生一些有毒物质，如苯并芘，体内摄入到一定剂量，
有致癌风险。为了避免癌细胞产生新的转移，最好不要吃腌制食品。4. 抽烟喝酒切忌搞，抗癌绝对不能喝酒抽烟。烟草中的尼古丁等致癌物质会导致肺癌，而喝酒过多会导致肝癌的出现。5. 红肉不超80克，红肉被纳入 2A 级致癌食物。2A 类致癌物在动物实验中已经有充分的致癌证据，理论上对人体有致癌作用的那些物质。6. 霉变食品不能碰，霉变食物中含有大量的黄曲霉素，是一种读过砒霜的致癌物质，所以在病人的抗癌期间，食品若霉变，绝对不能吃。7. 切忌熬夜，抗癌需要有好身体，所以最好不要熬夜，要保持良好的抵抗力，才能和癌症做斗争。保持乐观积极的心态也尤为重要。好了，朋友们、家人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平安幸福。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